众所周知，海洋占地球表面的70%，相较于陆地那精彩纷呈的生物和地貌特征，人类目前对海洋的探索只有5%，而对于深海生物的探索更是知之甚少。再加上大航海时代的各种记载，更为海洋披上了一层神秘的面纱。在这其中，深海巨兽克拉肯的传说可以说贯穿了人类整个大航海时代。早在18世纪，挪威自然历史中就记录下了这种类似章鱼的生物，它被称为北海巨妖，单是躯体就达到了2400米。虽然这类有夸大的成分，但世界各地流传的标本和残缺遗体都间接证明了这种生物的存在。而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影片，正是以此为原型的俄罗斯科幻悬疑电影《极寒潜袭》。按照国际科考队的要求，茱莉亚博士和队友奥斯卡正在北极科考站进行海底爆破任务。随着金属炸弹落入海底，俄罗斯的核潜艇不得不离开深海。潜艇内的船员对此并不担心，虽然这种科研炸弹并不能损坏核潜艇，但爆炸的声波还是影响了潜艇的侦察任务。就在船长下令驶离这片海域时，船员却在雷达上发现这片海底正在上升。茱莉亚博士也从勘探设备上看出异常，他来到外界，发现坚如磐石的冰面正在缓缓颤抖，深潜的巨大冰层正迅速开裂隆起。感受到死亡的威胁，茱莉亚和队友奥斯卡骑上雪地摩托，疯狂朝营地驶去，但开裂的冰面还是让两人跌落在地。看着营地被隆起的冰块摩擦分割，最终沉入海底，两人绝望地抱头痛哭。而地下的潜艇此时也面临着巨大危险，海底传来恐怖的噪音，来不及测量距离，潜艇便开启声呐，准备驱赶不明生物。可声呐的开启不仅没有阻止怪物，反而让它加速接近。船长当机立断，准备全速驶离，可一股恐怖的袭击撞来，让舱内的船员瞬间失去平衡。发现潜艇正在被迫下潜，船长当即下令发射鱼雷。可这次攻击不仅没有让怪物放弃，反而让潜艇开始加速下潜。死亡来临前，船长用尽全力将潜艇的应急浮标发射了出去。突然失踪的亚尔马克号核潜艇迅速引起高层注意。这艘潜艇中不仅蕴藏了俄罗斯最先进的核潜艇技术，还有着最新研制的自杀式武器。为了探寻这艘潜艇失踪的秘密，高层决定派遣一艘潜艇寻找或摧毁亚尔马克号。而这项艰巨的任务很快便来到罗宁手里。因为亚尔马克号的船长是罗宁的亲哥哥，所以高层确信罗宁会不惜一切代价完成任务。当然，为了阻止他的过激行为，奥尔中将也会待在潜艇，随时顶替罗宁船长的位置。因为时间紧迫，罗宁连具体任务都没有获知，便连夜来到潜艇。看着不苟言笑的奥尔中将和从休假中匆匆调离的船员，罗宁瞬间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没过多久，潜艇便驶离港口，奥尔这才将随身携带的任务文件交给罗宁。而他在看过文件后，当即下令加大马力，对着目标地点全速航行。罗宁尽力保持冷静，测算亚尔马克号的氧气能让全体船员存活多久。而在上次灾难幸存的茱莉亚意外发现了亚尔马克号留下的应急浮标，这让两人有了生的希望，决定在此等待救援。另一边，全速航行的潜艇很快发现了亚尔马克号应急浮标的信号，罗宁立即调整方向，对着浮标缓缓靠近。可没过多久，船员就在雷达上发现了一群鲸鱼包围了潜艇。罗宁当即决定让潜艇继续下潜，躲避这群鲸鱼。可鲸鱼们似乎认准了潜艇，开始对它进行撞击。罗宁这时已经发现鲸鱼在恐惧前方的神秘存在，正用独特的方式警告潜艇。但奥尔却觉得这种行为很可笑，迫于压力，罗宁还是打开了声呐，驱离鲸鱼。谁料声呐开启后，鲸鱼却更加愤怒，更加频繁地撞向罗宁。好在鲸鱼群并没有持续多久，当潜艇进入一段神秘海域后，鱼群便因恐惧纷纷离开了潜艇。船员此时也发现，在这片水域中有强烈的低频噪音，而且噪音信号正在逐渐增强。感受到身后的巨大怪物，罗宁直接否决了奥尔开火的提议，下令让潜艇上浮，躲入冰层中。潜艇穿梭于狭窄的冰道，确实让怪物束手无策，可潜艇前方却突然横亘了一堵冰墙。船员紧急制动，这才险之又险地停了下来。危机解除，恰好潜艇靠近应急浮标，罗宁当即下令继续寻找亚尔马克号的沉船位置。平静的冰面再次破裂，
露出这艘核潜艇。罗宁利用探望镜，很快便发现茱莉亚和奥斯卡。船员士兵来到外界，迅速控制了两人。罗宁上前询问两人的身份。茱莉亚虽然是瑞典籍的科学家，却能说一口流利的俄语。也是在茱莉亚的口中，罗宁发现这里之前还有国际科考队的营地，但两人毕竟不是俄罗斯人。罗宁也在执行高层的绝密任务，再加上奥尔的监督，他狠下心来放弃救援两人。可这却让茱莉亚无比失望。奥斯卡似乎对俄国人很戒备，他指着潜艇上的小设备对茱莉亚解释，这种仪器通常不能带上潜艇，一旦装备就意味着潜艇在执行重要的任务。茱莉亚好奇奥斯卡怎么知道这些，原来他在很早之前就开过这种下潜设备。虽然知道对方在执行任务，但茱莉亚却并没有放弃，继续向俄国官兵求救。回到潜艇，奥尔果然认可了罗宁的这一做法，准备让士兵留下一些补给。但看着茱莉亚绝望的神情，罗宁终究还是没有忍住，将两人带回潜艇。既然确定了亚尔马克号的坠毁位置，罗宁立即下令以此地为中心，开始搜索25英里内的海底。而他也在这时得知茱莉亚是俄罗斯人。为了获取更多情报，罗宁再次来到两人面前，详细询问了国际地质考察队的任务。原来考察队准备在冰面进行1个月的科考，茱莉亚和奥斯卡的任务是在这里进行一系列的深水爆破。科考进行到第3天，考察队让两人进行双倍投弹，也是在这天，营地被摧毁。两人在外出寻求帮助时，意外发现了应急浮标，得知炸弹的炸药只是标准炸药，罗宁这才结束询问。很快他便带着询问的资料来到指挥室，而已经能够确定是科考队的炸弹将潜艇炸毁。事情仿佛已经尘埃落定，带着这样的答案，高层不会继续深究，潜艇的全体官兵也能继续回家休假。可罗宁却并不这样认为，他不觉得普通炸药能摧毁核潜艇。罗宁再次忤逆奥尔，下令开启声纳继续搜寻，可这却让奥尔十分愤怒。这已经是罗宁第3次拒绝奥尔的合理建议。他警告对方，如果再有一次，那奥尔就会直接接替罗宁船长。辽阔的海域中，潜艇正发出声呐，寻找亚尔马克号的残骸。但随着声呐的传播，船员再次发现奇怪的生物噪音，发现目标正朝着众人袭来，罗宁也有些手足无措。远处的海底翻涌起如山般的巨大泥沙，感受到身后的恐怖存在，罗宁只好下令抬升潜艇寻找冰层。同时他还给海面上的挪威勘探平台发去警告。收到信息，挪威方面立即开启声呐探测海面。正是这一举动，让这恐怖生物改变位置，直接出现在了勘探平台上，如山般的巨大触手迅速探出海面，在员工震惊的目光中迅速砸向指挥室。罗宁很快发现了这一幕，他将探望镜的画面投放到控制室，看着传说中北海巨妖克拉肯忽然出现眼前，众人无不呆愣当场。可克拉肯在摧毁了勘探平台后，却径直冲向了潜艇，这让罗宁如梦初醒，果断下令全速前进，迅速下潜。但奥尔却以错误指令为由，接替了罗宁的船长职位。他拒绝坐以待毙，下令全舰进入战斗状态。随着鱼雷导弹的装备完成，奥尔当即决定射杀身后的克拉肯。随着一声令下，鱼雷成功在20秒后击中怪物，可预想到的胜利却并没有出现。克拉肯反而加快速度，朝着潜艇急速逼近。奥尔不管不顾，再次发射了2枚导弹，还是没有对克拉肯造成丝毫损伤。见此一幕，奥尔浑身瘫软，束手无策。副手多次询问，奥尔都没有回应。见此，罗宁只好再次恢复船长的身份，他下令继续下潜，关闭舰体的所有密封舱。而克拉肯此时已经袭来，随着触手的重重落下，潜艇瞬间失去平衡，开始摇摆不定。巨大的克拉肯终于从黑暗中现出身形，看着对方庞大的躯体，罗宁停止了一切多余的设备，潜艇瞬间进入静默模式。存放武器的一舱已经燃起熊熊烈火，但众人此时却连呼吸都不敢呼吸，生怕惊动了克拉肯。因为海底深不见底，阳光也很难穿透幽深的海水，所以罗宁料定巨型章鱼的视觉已经完全退化。如果再屏蔽所有声音，那克拉肯就无法找到潜艇。事实确实如此，克拉肯确实没有发现潜艇，离开了这片海域。见到危险离开，罗宁这才下令解除静默模式。1舱的人员撤离后，大量氟利昂开始注入，汹涌的火焰迅速熄灭。
这场惊心动魄的冒险让太多船员受伤，茱莉亚主动加入救助伤者的行动中。她在给罗宁包扎时，意外听到了克拉肯的信息，简单清洗伤口。罗宁再次回到指挥室，询问船员的意见。很明显，发射鱼雷的一舱已经损坏，潜艇失去了所有的攻击手段，船上还有大量伤员。这场任务进行到这里，已经没有继续下去的必要了。所有人都明白，亚尔马克号死于克拉肯，没人知道他的遗骸在哪里。在无法使用声呐探测的情况下，在北冰洋的深海海底寻找一艘潜艇，无疑是在大海捞针。罗宁思量再三，终于放弃搜救，下令返航。罗宁回到房间，正看着父亲写给兄弟俩的信，却被突然闯入的茱莉亚打断。原来他为了报答罗宁的救命之恩，便结合自己的经历给出了合理的推测。他和奥斯卡按照考察队的要求进行深海爆破，巨大的声响唤醒了沉睡的克拉肯，他找到爆破地点，成功袭击了营地。而亚尔马克号恰好因为行进此地，被愤怒的克拉肯波及。按照章鱼的特性，他们会将捕食的猎物拖回巢穴，而克拉肯的巢穴大概率就在茱莉亚和奥斯卡进行深海爆破的地方，这让罗宁十分激动。恰在此时，船员前来报告，潜艇在静默航行时听到了敲击金属的声音。听着录下的声音，罗宁向大家坦白，他们的任务是搜寻失踪的核动力潜艇，现在有一个极其可能的信号源，这表明亚尔马克号上还有幸存者。军人的职责是执行命令，为了执行命令，也为了拯救同胞，罗宁决定继续搜寻。潜艇再次调转航行，很快便回到奥斯卡丢放炸弹的位置。当潜艇下潜到了极限位置后，罗宁便叫来深潜艇艇长柯士金，让他带着深潜艇开始搜救。但上次的袭击让柯士金的助手受伤，好在罗宁有过驾驶深潜艇的经验，他将潜艇的指挥权移交给奥尔，便和柯士金来到深潜艇中进行搜寻任务。随着深潜艇的搜索，众人很快发现一处沉船聚居地，这里汇聚了数百年的各色船只，寻常地方肯定没办法聚集这些船只，看来克拉肯的老巢就在这里。没多久，深潜艇便发现了亚尔马克号潜艇的残骸。看着破损毁坏的潜艇，罗宁默默祈祷船舱完好无损，发现对接口并无异常。柯士金当即操控起潜艇完成对接。罗宁在抽水结束后果断打开了潜艇舱门，而幸存的船员则打开舱门，如释重负地看着罗宁。听到亚尔马克号还有幸存者，潜艇里的船员们瞬间欣喜若狂。为了转移更多人员，罗宁让受伤的机械师接替他，而罗宁则要执行第二个任务。确定亚尔马克号幸存后，必须开启武器自毁装置。柯士金则带着幸存者脱离了亚尔马克号，离开时他还放下了信标，方便下次救援。但罗宁明确禁止了这一行为，在队友的提醒下，他才关闭信标。但一切都晚了，北海巨妖克拉肯再次被惊醒，朝着信标位置狂奔而来。深潜艇回归主体，但受伤的机械师却虚弱地瘫倒在地。为了继续救援任务，奥斯卡只好毛遂自荐，这才让深潜艇继续运行，再次赶往沉没的亚尔马克号。而潜艇上的船员才在这时发现迅速逼近的克拉肯。感受到急速逼近的怪物，奥尔没有选择逃跑，而是主动打开着陆装置，关闭了潜艇的所有设备。因为失去动力，潜艇缓缓落入海沟之中。静默的潜艇让克拉肯束手无策，但柯士金在操控潜艇对接亚尔马克号时，意外打开了信标，刺耳的声音瞬间引起了克拉肯的注意。时间紧迫，幸存者迅速进入潜艇，而罗宁此时正带着密室和密码本爬进了亚尔马克号主控室。他将钥匙插入控制台，开始输入密码。按照保密程序，罗宁的主控室必须和哥哥的操控台一起按下发射按钮，才能启动神秘武器。可北海巨怪克拉肯已经带着庞大的身躯逼近了亚尔马克号，他的触手逐渐缠绕上本就破败的潜艇。好在罗宁已经输完密码，在哥哥的示意下按下了按钮。下一刻，一股磅礴的力量自发射装置而来，瞬间贯穿克拉肯。北海巨妖那巨大的身躯逐渐发光发热，最终一道恢宏的光柱出现，彻底杀死了克拉肯。武器发射成功，亚尔马克号的自毁装置立即开始倒数。罗宁和哥哥赶忙赶回潜艇，在爆炸的前一刻成功脱离了亚尔马克号。一望无际的海面上，奥尔正带着官兵看向周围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
奥尔逐渐有些失落。好在远处海面上突然升起的潜艇让他们重新燃起希望。当罗宁带着幸存者从潜艇中走出，潜艇官兵无不欢呼雀跃。全片完。极寒潜袭是上映于2025年的俄罗斯科幻片，这部影片极大地还原了潜艇的构造和各种专业设备的使用方法。毕竟俄罗斯的潜艇技术享誉全球，所以这部影片绝对算得上军迷必看影片。不仅如此，对深海的恐惧也营造得十分完美。在某种程度来说，入海科研比上天探索还要困难，特别是对于万米之下的深渊观察，人类懵懂的和3岁小孩一样。列子中曾记载，渤海之东不知几亿万里，有大壑焉，实为无底之谷，其下无底，名曰龟墟。八洪九野之水，天旱之流，莫不注之，而无增无减焉。意思是说，渤海东边有几亿万里的海底沟壑，名叫龟墟，天下所有江河湖海的水都汇聚于此，而龟墟却能将这些水吞噬，让此地水流不增不减。巧合的是，人类已知最深的马里亚纳海沟正巧在渤海东边。而在2012年，华盛顿大学团队首次用科学证实，在马里亚纳深处每年有30亿吨的海水被吞噬，至于去了哪里，目前还不知道。这些关于深海的思考常常让人不寒而栗。那么大家觉得这部影片怎么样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好的，今天的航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阿 Sir 要去为大家开发新航线了，别忘了订阅点赞，我们下个目的地再见，嗖。